说实话，本来幻神都没人玩了，但是周元皮和带上音效卡表现会更好一点。这把是我的4300分突破局。开局保卫者看位置，第一把非常重要，看对面打法。这把我们是2号位置，注意吃雷。手榴弹来了，小心手雷。还好对面就一个，不然2个雷肯定满入的。哇，有炸弹！颈部刷新辅瞄等链接和闭门掉包一定要看自己位置。刚刚闭门有个人丢雷，所以先架身位链接是有队友看的。轰，手榴弹。表演一把狙。有人爆点，这局游戏稳赢一半。打侧身位或背身的时候，轻狙容易瞄边，所以开颈部解决。这里他把包捡走了，背身手枪伤害真的一言难尽。哎，来拖拖。但是就是这个99打得跟满血一样，看到后面你们就知道了。这里我以为会去白房，没想到。剩余30秒。对面去 B 包下包，然后我一枪没，但是队友哇，笑话。就是看这个燃烧瓶，所以知道他满血的。我要是现在过去，就算送人头了吧。所以对面潜伏基本都是中路和小道方向，现在 B 包位置就舒服了。给的 B 包1号位置要利用好，但是现在幻神的瞄边感太强了。对面是2号位置，拉了个雷就走了。像这种情况，对面不会下来拉身位，直接去链接。颈部慢慢拉右边身位。脚步是2个人，所以往后拉一下，这里容易被抬刀。等火没，我们在颈部拉提前，枪不能等。被打1枪没，所以我们直接拉 B 门有位置。这里对面没抓我，直接去 A 下包了。就像我说的，队友会爆点，基本赢一半。电脑说。不然他没漏，我真的不知道这个在这里。像我这把看你们队友掉了，直接拉中路。藏经阁必有人，这个位置只能去炮楼架。我捡了一包，这里视角差，没注意他家还有一个。这个也是打了1枪，但是队友没打掉，被对面拿了1分。换边保卫其实也是打 B 好打。这个图 B 通改了以后很容易突点，不要老是架中路浪费时间插位置。丢完雷拉左边闪身位，不然容易被抽右边位。别抢。进阶的好处就是只要预判强打出去，自己吸。这里位置差，没办法。现在幻神直接横拉受击，上扬高容易瞄边，所以建议还是拉架点狙合适。黑色引掉落。马上快4300分了。